多呀！这满钉子，哦，这个冰杆子嘎好了，而且手都不是手，要起我做啊，戴在你们手上。还有要，大姐，我仓库没有人，你是怎么进来的？我有指纹。什么有指纹？你是不是趁我不在又偷我手镯？说什么话呢？我不是看你那冰箱，你看满满的卖不出去，帮你一把嘛。怎么卖不出去？我这一条10几万，好卖得很嘞。你一条10几万？冰子的肯定啊。这样子啊，你送我一手呗。抽你一手，你是不是真有脸皮啊？你脸皮真厚啊！那你说嘛，多少钱啊？我就这么跟你说，本来是100万啊，你来了要102万，为啥？我为了你装了个监控花了2万，你不得给我报销啊？就这么一点点，102万。自己看一条都是冰子的，一条冰子10几万，这么多条，你疯了？谁手走的嘞？有一点冰感，但是它不是农药子，这样子20万。我看上你了20万了，买我2个货头都买不到。这又不是农的，你看你的圈口也有限制，是不是？而且大圈口、小圈口都有。别说了，整手走，我也不说你其他的80万。80万？对啊，一冰箱吗？开我什么玩笑？80万只有这一勺。疯了！我跟你讲，有货头货中位，我是不是没挑你的？你单条卖，你管别人10几20万，我们什么关系？这样子，再加这个80万，你真敢给啊！我信不信傻？我又加我100万了，8万，28万。 28万，你哪拿的放哪里去？顺便把我冰箱关了，电费太贵了。你小气巴拉的，给我30万我都没买。我跟你说，28万，你这个圈口有大的有小的，我的粉丝这种只能说小圈口捡漏，我们要65以上才是大圈口，对吧？我教你一个方法，怎么把这一冰箱全卖出去？我让粉丝啊全部上买家秀，你不就火了吗？这一冰箱不都卖得出去吗？这样子，我和粉丝一起加个大，给我粉丝实现一下冰子自由，就当让他们帮你打广告。那我先说清楚啊，银行给了30万，我都没卖。我跟你讲，至少要60万。别人给了30万，你没买啊？你要出我80万，你要赚50万，那不说了，50万，那必须让你大挣了。29万9卖，谢谢大海。你强盗吗？